乡村的森林就像是大自然精心绘制的绿色画卷，郁郁葱葱，无边无际，层层叠叠的树丛列，斑驳的阳光透过缝隙洒下点点光斑，如梦似幻。空气清新宜人，鸟儿的歌声清脆悦耳，仿佛在演奏一曲大自然的交响乐。这片绿色的世界宁静和谐，每一处景色都值得细细品味和珍藏。